今天我要教你用厨房里最常见的3样东西煮一碗比药还管用的止咳水，不仅能把肺里的陈年老痰清干净，还能增强全家人的免疫力。想知道这个救命的方子是什么吗？赶紧在评论区打出健康2个字，顺手点个订阅，我们马上开始讲干货。咱们今天这个方子其实源于一位老中医的家传秘方。很多时候我们去医院看病，大夫开了一堆药，但是这身体的底子要是虚，药劲儿过了还得犯，特别是呼吸道的毛病，最怕的就是脱。今天要用到的这3样宝贝就是洋葱、苹果和生姜。你可能觉得这3样东西八竿子打不着，凑在一起能好喝吗？能治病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其中的门道可深了，咱们一样一样来拆解，听完你就知道为什么它这么神了。首先，咱们来说说这个洋葱。在很多人的印象里，洋葱就是个配菜，炒鸡蛋或者炒肉的时候放一点提味。但是在营养学界，洋葱可是被称为蔬菜皇后的。为什么这么叫呢？因为它的药用价值实在是太高了。洋葱对于呼吸道系统来说，那就是一把天然的扫帚。它里面含有一种很特殊的植物杀菌素，这种东西非常厉害，具有极强的杀菌能力。我们平时感冒咳嗽，很多时候是因为呼吸道里有细菌或者病毒在作祟。洋葱里的这种杀菌素能够有效抵御流感病毒，对于金黄色葡萄球菌、链球菌这些常见的致病菌都有很好的抑制作用。所以当你感觉喉咙痒痒，好像要感冒的时候，多吃点洋葱或者喝点洋葱水，它能帮你把嗓子里的细菌清理掉，起到祛痰、利尿、发汗、预防感冒的作用。除了杀菌，洋葱里还有一种特别珍贵的物质，叫做胡皮素。这个胡皮素在人体内可以帮助我们扩张血管，这就好比是给咱们的血管洗了个澡，让血流得更通畅。对于有高血压、高血脂的中老年朋友来说，洋葱就是最好的护血管蔬菜。而且洋葱里含有的前列腺素 A， 这是一种较强的血管舒张剂，能减少血管和心脏冠状动脉的阻力。哪怕你没有咳嗽，平时多吃洋葱，对于预防脑血栓、动脉硬化也是大有好处的。还有一点大家可能不知道，洋葱还能辅助降糖。洋葱里含有一种能够刺激胰岛素合成和释放的物质，虽然不能完全替代药物，但是对于糖尿病人来说，它是一种非常安全的食疗蔬菜。它能帮助我们的细胞更有效地利用葡萄糖，从而把血糖控制在一个比较平稳的水平。最后，关于洋葱，我还得提一嘴它的抗衰老功效。洋葱里含有比较多的半胱氨酸，这是一种能抗衰老的物质，能推迟细胞衰老，让你看着比同龄人更年轻。而且它里面的硫质和维生素还能帮助淡化老年斑。所以你看，这一颗小小的洋葱，那是全身都是宝。接下来咱们说第2样，主角苹果。俗话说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，这话真不是白说的。但是大家平时吃苹果都是洗洗就生啃了，今天要教大家的是煮熟了吃。这生吃和熟吃效果可是大不一样的。苹果生吃主要是补充维生素，但是煮熟了之后，苹果里的果胶和膳食纤维就会发生变化。煮熟的果胶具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它就像一块海绵一样，进到咱们的肠道里，能把里面的细菌、毒素、垃圾通通吸附住，然后排出体外。所以如果家里有人拉肚子或者是肠胃不舒服，吃点煮熟的苹果，止泻的效果非常好。对于咳嗽的人来说，苹果更是好东西。苹果不仅能润肺，它独特的香气还能缓解紧张的情绪。中医认为，苹果性平，味甘酸，具有生津止渴、润肺除烦、健脾益胃的功效。特别是对于那种干咳无痰或者痰少而黏的情况，苹果能起到很好的滋润作用。而且苹果对于心血管健康也是功不可没的。它里面含有丰富的钾元素。我们都知道，现在人吃盐吃得重，体内的钠含量容易超标，这就会导致高血压。而苹果里的钾能把体内多余的钠置换出来，排出体外，从而起到辅助降压的作用。
同时，苹果里的果胶还能结合胆汁酸，像海绵一样吸走多余的胆固醇，防止胆固醇升高。另外，苹果还是减肥的好帮手，它里面含有苹果酸，能促进人体内脂肪的分解。对于那些觉得自己肚子上肉多想减肥又管不住嘴的朋友，把苹果煮水喝，既能增加饱腹感，又能刮油解腻，简直是一举两得。第3样宝贝就是生姜。生姜这东西在咱们中国人的厨房里，那地位是不可撼动的。它不仅仅是调料，更是中医眼里的一味良药。生姜性温味辛，它最大的本事就是温中散寒。现在很多人咳嗽，不是因为热气，而是因为受了寒。比如吹了空调、淋了雨，或者吃了冷饮，寒气进到了肺里，这种咳嗽往往是咳出来的，痰是白色的，稀稀拉拉的，而且怕冷。这时候生姜就派上大用场了，它能让你的身体发热，让毛孔张开，把体内的寒气通过汗液排出去。这就好比是在身体里点了一把火，把那些阴寒的邪气都给烤干了。生姜里面含有的姜辣素和挥发油能够稀释血液，加快血液循环，还能刺激胃液分泌，促进消化。很多人感冒的时候，不仅咳嗽，还伴随着恶心、想吐、胃口不好，这就是胃气不和的表现。生姜素有呕加肾药的美誉，止呕的效果那是杠杠的。而且现代医学研究也发现，生姜具有很好的抑菌作用，它对于伤寒杆菌、霍乱弧菌都有抑制作用。所以在这一锅止咳水里，生姜扮演的是一个先锋官的角色，它负责把寒气驱散，把路铺平，让洋葱和苹果的功效能更好的发挥出来。好，这3样宝贝的功效咱们都讲透了，接下来就是重头戏，这碗神仙水到底怎么煮？大家一定要听仔细了，每一个步骤都很关键。首先，我们要处理洋葱。去菜市场买洋葱的时候，尽量挑紫皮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紫皮洋葱的营养成分，特别是咱们刚才说的那个胡皮素和花青素的含量，要比黄皮和白皮的高很多。把洋葱外面那层干枯的老皮剥掉，然后清洗干净。切的时候有个小窍门，为了防止辣眼睛，你可以先把洋葱放在冰箱里冷藏一会儿，或者切的时候刀沾点水，把洋葱切成小块或者细丝都可以，切得越碎，里面的有效成分释放的就越充分。切好之后放在盘子里备用。然后是苹果，苹果要挑那种表皮光滑、没有伤疤的。清洗苹果的时候要注意，因为现在很多苹果表面都有果蜡或者农药残留，所以我建议大家用食盐把苹果表面搓洗一遍。盐有摩擦力，也有杀菌的作用，能把脏东西搓下来。搓完之后用水冲干净。这里有个重点，大家千万记住了，煮苹果水的时候千万不要削皮，因为苹果皮里的抗氧化物质和膳食纤维含量比果肉还要高，我们要的是它的药用价值，所以要连皮带肉一起切。把苹果对半切开，把中间的果核去掉。为什么要丢掉果核呢？因为苹果核里含有微量的氰化物，虽然量很少，但煮水的时候会影响口感，也会增加身体的负担。所以咱们只要果肉和果皮切成薄片或者小块，和刚才切好的洋葱放在一起。接下来处理生姜，生姜也要清洗干净，同样用盐搓一搓表皮。生姜皮是凉性的，生姜肉是热性的，我们要的是发汗解表，所以原则上如果是受了风寒可以去皮，但如果是为了平衡药性不去皮也可以。咱们为了方便，洗干净后直接切成姜丝或者姜末。如果你特别怕辣，可以少放一点，放个2、3片就行。如果你是那种手脚冰凉、体质虚寒的人，稍微多放一点也没事。准备工作做好了，咱们找一个砂锅。为什么用砂锅呢？因为砂锅受热均匀，保温性好，而且化学性质稳定，不会和食材发生反应，能最大程度地保留食材的原汁原味和药效。如果没有砂锅，用不锈钢锅或者玻璃锅也可以，但是千万别用铁锅。铁锅煮出来的水果容易氧化变黑，味道也会变差。把切好的生姜先放进砂锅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。这个清水的量根据你家里几口人喝来定，一般加个1升左右就差不多了。
盖上盖子，先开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煮个10分钟。这一步是为了先把姜味煮出来，让姜辣素溶解在水里。10分钟之后，把盖子打开，这时候你会闻到一股浓浓的姜味。如果你实在受不了吃姜，这时候可以用漏勺把姜丝捞出来扔掉，因为味道已经进到水里了。如果你不介意，留着也没事。然后把我们准备好的苹果块和洋葱块一股脑地倒进去，再次盖上盖子，继续用小火煮。这个过程大概需要10分钟到15分钟。这时候你会看到锅里的水慢慢变了颜色，洋葱变软了，苹果也变透明了。这里面的化学反应正在悄悄发生，洋葱的杀菌消炎成分，苹果的果胶和维生素正在和姜水完美融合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这还没完，还要加最后一样东西，那就是冰糖。这里我推荐大家用黄冰糖，也就是老冰糖，不要用那种单斤的白冰糖。在中医里，白糖是生湿的，吃多了容易生痰，而老冰糖是润肺的，具有补中益气和胃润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它不仅能中和洋葱的辛辣味，让这碗水变得酸甜可口，还能增强止咳的效果。放入几颗黄冰糖，用勺子搅动一下，等到冰糖完全融化了，这道洋葱苹果生姜水就算大功告成了。关火盛出来，这碗汤水颜色是金黄透亮的，闻起来有一股淡淡的果香，混合着一丝丝洋葱的辛香，喝到嘴里，先是苹果的酸甜，然后是微微的姜辣，顺着喉咙流下去，整个食道和胃里都暖暖的，特别舒服。这个方子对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、嗓子干痒、有白痰，效果特别好。特别是那些一到换季就咳嗽或者感冒好了以后尾巴拖得很长，总是咳个不停的人，一定要试一试。那么这个水怎么喝呢？我建议是趁热喝，每天喝个2、3次，饭后喝比较好，不会刺激肠胃。对于孩子来说，因为味道是甜的，他们一般都不会抗拒。大人喝的时候，连着里面的苹果和洋葱一起吃掉，效果更好。洋葱煮熟了之后是甜的，一点都不辣，口感软软糯糯的，很好吃。除了止咳这碗水对于平时消化不好、胃胀气或者是想要减肥刮油的人来说，也是日常保健的佳品。它能促进肠胃蠕动，帮你排出宿便，清理肠道垃圾。当然了，林医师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几句。虽然这个食疗方很安全，但也不是所有人都适合。第一，如果你是那种热性体质，平时容易上火、口干舌燥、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、浓稠的，那这个方子可能就不太适合你了。因为生姜和洋葱都偏温热，可能会让你火上浇油。那种情况，你需要的是清热化痰，比如用雪梨炖川贝。第二，有胃溃疡或者严重胃病的朋友，喝的时候要注意，生姜和洋葱可能会刺激胃黏膜，建议少放姜和洋葱，或者把汤煮得淡一点，尝尝味道。如果不舒服，就不要喝啦。第三，糖尿病患者，因为这道汤里加了冰糖，苹果本身也含糖，所以血糖控制不稳定的朋友，可以不加冰糖，苹果也少放一点。主要取洋葱和生姜的功效，其实我们老祖宗留下的很多智慧都藏在一日3餐里。所谓的药补不如食补，并不是说生病了不吃药，而是在疾病的初期或者康复期，我们可以利用食物的偏性来帮助身体恢复平衡。洋葱、苹果、生姜这3样东西加起来也就几块钱，但是它们组合在一起产生的能量却是巨大的。现在生活节奏快，大家都很忙，身体稍微有点不舒服就习惯去买药吃，但是是药3分毒，长期依赖药物，身体的治愈能力就会退化。像这种简单有效的食疗方，既经济实惠，又没有副作用，还能给家人带来一份温暖的关怀。你想想，在寒冷的冬夜，给咳嗽的孩子或者爱人端上这么一碗热气腾腾的甜汤，这不仅仅是治病，更是暖心啊！所以我强烈建议大家把这个视频收藏起来，或者转发给家里的掌勺人。下次如果遇到家人咳嗽或者感觉快要感冒的时候，别慌，先去厨房煮上一锅这个洋葱、苹果、生姜水。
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健康不是靠医生给的，而是靠自己平时一点一滴养出来的。关注林医师健康课，我会每天分享最实用、最接地气的养生知识，帮你省下医药费，找回好身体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讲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千万别吝啬你的点赞和转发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更新最大的动力。如果你还有什么关于咳嗽或者其他健康方面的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尽力为大家解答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耐心观看，记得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